鄧勝先生和李慧玲小姐唱的是《白龍關下卷》，曲目呢就是講白龍太子兵敗，去到那個飛龍嶺遇到了敵軍的統帥金定，白龍太子跟他講以往的情舊情義，希望金定放他一條生路，到底金定會不會放白龍太子呢？就留返鄧勝先生同埋李慧玲小姐唱俾大家聽，有請兩位。
飞龙岭，飞龙岭啊！哎呀，扯呀住啊！你看飞龙岭上地势凶险，若是此地埋又伏兵，我定然丧命。今朝纵着不识行兵之道，用兵无法，用将无谋，近将欺来，令收啊发笑啊！哈哈！哈哈！哦！哈哈哈哈哈！龙岭上无用将啊，一旁来了女娇娃精，我要再振神威，闯重围啊！向南挺啊！拉你走，拉你啊走！天地无尽，天地无尽，两夫人话开淡索走。又好似一啲幻影，从天一片透埋清，遵守我命，入沙会恨心得我命。到底你是谁人？白龙手下不杀无名之将，你快快报上姓名。你又惊，你又停，你又惊，惊啊了，惊啊神来，原来是金鼎少姐，少姐有我累呀、啊。
永爱国。人啊来，心中生愁啊去，眉梢起衣裳，笑一声啊，一座把龙夜关，万马涌天涯门，是我一片望啊开，思君啊灵啊，合路在。门重风啊闭，不使我苍茫的路藏忧啊明啊，劈开金锁飞龙岭，我不愿做当年关羽走麦城啊，放间一啊条逃生的路径啊。当日小王封锁白龙关，阴衰也不能越泪天半步，见你楚楚堪怜，动了小王怜惜之心，才有放你出城。今日小王不露同途，金鼎啊，你真要投土报你啊！小姐啊，千爱百恨，一啊声啊声，痛心肠似放虎亭，你七声都怕用情，还望谨记，你是投怀如玉鸟，更热炽的天花境，痴心害
马同拖他空影，痴人无人知己，笑问奇谋难取胜。我定要凭力拼，我怕你万力兵，泰山似朝共征一兵，黑马单将出贫境。
小王释放于离，我今日兵败逃亡，来到此间，你一个容貌一善，谁料你忘恩负义，也不知恩报德，反要把小王斩杀，砍将欺来，你真是个无义之徒。何堪作哀鸣，愿借锦刀把债孽清。我苦心伤痕你不敢听，你太呀不答应，你负我惜花性。我话你知不应，我今生中国行你作奴，常念杀命，要你信心鬼幽冥，七色刀变血热轻，浑身冤孽太烈性，唯望你日家只要建立功，不要定。不错，我是死而无怨。Oh.
情都下雨天不知是愁新意还是报旧情含羞。